50公里桃花坞真是神奇的一个综艺。先是朱丹因为鸡腿事件引发争议上了热搜，又是汪峰宁静自然牵手震惊网友，疑惑两位是不是恋爱了。和森林北尚未分手，邀请宁静去家里做客，毫无边界感的汪峰可以看到，当着节目组那么嘉宾和镜头，汪峰很自然地拉住了宁静的胳膊，自然而然的就把手牵上了。要知道汪峰可是有女朋友的，森林北知性优雅的网红美女，跟汪峰在一起后，从未利用过汪峰炒绯闻。虽然目前是不是还在谈未知，但汪峰并未官宣分手，和章子怡离婚后就和森林北在一起了。因为离婚2个月就认识，还被怀疑过是不是汪峰出轨了。为了他，汪峰还跟他合开公司，支持森林北的事业，做他背后的男人。这么相爱，应该会为了女朋友注意边界感吧？怎么能随随便便牵另一位女明星的手，还是在大庭广众之下，让大家忍不住怀疑是否已经和森林北分手？所以无所谓边界感。恰巧在节目中，汪峰邀请宁静去他家里做客，宁静拒绝了，不愿意被别人拍照，应该就是怕汪峰这位网红女友拉着他开直播。谁知道汪峰说不用怕，我家里人口不复杂，只有一个跟了我17年的阿姨，而且还说大女儿2岁就交给了他，直到现在。这不就是在跟宁静交代家庭情况？那这个牵手看起来就更不清白了。明星对舆论最敏感，不会不知道什么身份做什么事，而且在牵手前面还有一系列连招。汪峰要给宁静过生日，把节目里所有人都叫过去开会，李雪琴、许昕、徐志胜等等都到场，一个也跑不了。还把这个事称为重中之重，计划一个接一个。先是要献歌一首改编版《你是我心爱的姑娘》，又要准备蛋糕助兴，最后还要无人机和横幅。许昕在对面都听懵了。按理来说，这不就是节目录制赶上宁静过生日，正好有热度，随便办个生日会就行了，怎么这么复杂？而且选的歌还是《你是我心爱的姑娘》，歌名不太合适吧？为了给宁静唱这首歌，汪峰来来回回排练了4、5次，怕其他人合唱水平不行毁掉这首歌，还特意叮嘱工作人员把后面的调低。生日会办之前，还拉着大家一起复盘，剪辑版都做了20个。对于这所有的一切，节目组或许也很疑惑。汪峰给出的解释是，可能我和静姐是同龄人，她很看重做自己，但又想融入群体，确实她和其他人年龄差距大，所以想通过这场生日会，把她与大家全部融合在一起。理由牵强，现场拥抱、牵手看流星、蛋糕无人机神似求婚，章子怡现场确实气氛很好。汪峰对着宁静唱《你是我心爱的姑娘》，唱歌途中还特地拥抱了2个人，宁静脸上是肉眼可见的开心。唱完歌，推了一个蛋糕出来，蝴蝶结粉白色，充满公主气息。宁静当场高兴的手舞足蹈，高举双手，高兴的跳起来了。快！汪峰就在旁边拍手给宁静做气氛。蛋糕之后还有一个活动，那就是用无人机给宁静做了一个流星，满天星光，真的是非常甜蜜又浪漫。宁静仰头像小孩子一样对着无人机洒落的星光笑得很开怀。虽然节目组配的字幕是这一次静姐不用再内耗怎么融入大家，但节目播出后还是引起了大家广泛的讨论。森林北这么快就是过去式了，更有人说汪峰情商极高，就是把细节表现得很温柔，说明他对女人都是这一招，很管用。更有人敏锐地注意到，汪峰当年就是用无人机给章子怡求婚的。汪峰当年用无人机吊着大钻戒向章子怡求婚，也是这么盛大。这次给宁静庆生又一模一样的套路，真就一招先吃遍天。同样的蛋糕无人机一样也就罢了，仔细看连蛋糕都是差不多的造型，只不过比起宁静的蝴蝶结粉色2层蛋糕，章子怡这个蛋糕多了1层，颜色彩虹色更童趣温暖。8年婚姻换来汪峰如此打脸，章子怡不如专注事业。汪峰和章子怡的婚姻走了8年，到最后结束，2个人都是强撑着体面。外界众说纷纭，有猜测他赌博财务危机的，有猜测他出轨的。国际章也曾经为了汪峰洗手做羹汤，婚内一直幸福小女人，生了1儿1女，对前任留下的女儿小苹果也是视如己出，体贴照顾。汪峰在节目中公开感激章子怡对小苹果的爱，要做到这一点说容易，但特别不容易。他能用最赤诚的心来面对自己爱的人的孩子，从这一点上我很感谢子怡。甚至为了汪峰和家里人闹翻，结果汪峰就这么打章子怡的脸。在综艺上公然用和求婚几乎一模一样的流程给宁静庆祝生日，相似度高到网友看完立刻就想到了章子怡这时候幸福的笑脸。以后大家谈起影后章子怡这段婚姻，
不体面的离婚，婚内长期和娘家人有矛盾，被粉丝吐槽眼光不好，和汪峰在一起。在那些纷繁复杂的情感纠葛与舆论漩涡里，曾经以为对于章子怡而言，唯一的甜蜜和体面就只剩下汪峰精心策划的那场盛大求婚了。那场求婚在众人的瞩目下，灯光璀璨，鲜花簇拥，仿佛是爱情童话里最完美的篇章，承载着无数人对美好爱情的憧憬。然而，现实却如此残酷，连这最后一丝体面，汪峰也亲手彻底撕碎了。求婚背后的种种矛盾冲突，以及后续那些不堪的种种，如同冰冷的潮水，将曾经的美好幻想彻底淹没。怪不得章子怡在离婚后毅然决然地继续拼事业，她在电影领域所取得的成就，那几乎是碾压式的断层领先。就拿酱园弄来说，这部电影本身口碑其实很一般，在众多影评人和观众的眼中，它并没有太多令人惊艳之处。但章子怡凭借着自己深厚的表演功底和强大的影响力，硬生生地把这部电影抬进了戛纳电影节的大门。她在电影中的每一个眼神，每一个动作，都仿佛有着一种魔力，能将角色刻画得入木三分，让观众沉浸其中。她用自己的实力证明了自己在影坛的地位，也让人看到了她对事业的执着与热爱。而汪峰这边，当他试图靠近宁静时，喜欢宁静的观众们瞬间炸开了锅，甚至怒斥道：“你个三婚离异男，别碰宁静姐！”那愤怒的言辞，仿佛是对汪峰过往情感经历的一种审判。更有甚者，直接爆料称他是巴黎4家，这一消息如同重磅炸弹，在舆论场上掀起了轩然大波。虽然从节目中的很多镜头来看，宁静在和汪峰互动时，表情显得很喜欢、很开心，那灿烂的笑容仿佛是发自内心的愉悦。但节目后采时，宁静却明确表示：“我这个人没有那么浪漫，应该多交一点像他们这样的朋友。”他着重强调了“朋友”这2个字，仿佛是在刻意将那些所谓的浪漫都归结在朋友关系上，试图划清某种界限。看到这里，也就不难理解为什么章子怡家里人和粉丝当初都不同意她和汪峰在一起了。一个离婚了还如此不体面的男人，真的是没品到了极点。更何况他们之间还有一儿一女呢，本该为了孩子营造一个和谐稳定的家庭环境，可汪峰却做出了那么多让人失望的事情。他把给章子怡的求婚复刻给宁静，这种行为对章子怡和宁静这2个人来说都是极大的不尊重。章子怡是影后，是国际章，她在国际影坛都有着举足轻重的地位。宁静也是一度被视为能接班巩俐的人，她在演艺事业上的成就同样辉煌。阳光灿烂的日子里，她凭借出色的表演入围金马影后，那灵动的眼神和青春的气息让人难以忘怀。红河谷中，她直接斩获百花影后，将角色的坚韧与柔情演绎得淋漓尽致。黄河绝恋更是让她拿到了金鸡影后，她在影片中的每一个画面都成为了经典，更不要说还有那部经典大剧《孝庄秘史》，她在剧中饰演的大玉儿，从天真烂漫的少女到威严睿智的太后，每一个阶段都诠释的恰到好处，成为了无数观众心中的经典形象。或许章子怡早就该醒悟了，当汪峰把自己和章子怡称作2个在情感上经受过多次考验的人时，那看似洒脱的话语背后，或许隐藏着对感情的不认真。当他在公开的综艺上说早5年相遇，我们都不会在一起时，那种对感情的不坚定和对过往的否定，都像是一把把利刃，刺痛着章子怡的心。这么多的失望一点点积累到最后，才让章子怡果断地选择了离婚。离婚的时候，章子怡瘦得不像话了，曾经那个光彩照人的她，仿佛被抽走了所有的精气神，让人看了心疼不已。